锵锵三人行，哎，咱们这个跟马先生好好聊聊啊。马先生，这个我想问问你啊，就现在得马爷了啊，你呢是这个觉得这个人呢，会不会岁数越大越倾向于保守？那肯定是啊，那这个人都是这样，他生理决定的，心力没了。我们一般来说知道体力下降，但一般人不会认为心力下降，心也是有力量的。一个人年轻的时候，那想的事儿都多，想的事儿都大，是吧？我后来我回顾我走过来这几十年呢，我想的最狂的时候是十几岁。你比方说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我估摸着，你现在对这个，比如说，要是安乐死立法，你同意？啊，这你同意，我肯定，这你倒不保守。对，我觉得一定让人有尊严的选择死，有尊严的，这是我的这个，因为我见过，我从小医院长大，我爹、我从小在医院里长大，所以见过，对见过这个生老病死。你看我爹呢，我爹算起来都应该算是这个安乐死，就是他得癌症，他那人不怕死。他得了癌症以后，他跟医生就正面的谈，那医生说我这一辈子都是在看癌症，真正患了这个癌症的人跟我正面去交谈这个事儿的人，你是第二个人，就是大部分人是回避的啊，而且很多人还家长不要告诉家属，也不要告诉，瞒着他，不，他就让最后呢，他在最后的时间内呢，就是他跟我说了一句话哈，我因为我不懂嘛，我不知道，我就说他开始上杜冷丁，就是开始止痛，然后他跟我说，他说现在不是疼的问题，他说是非常难受，他说你不懂，他说人到了这个癌细胞扩散的时候呢，你没一处是舒服的，没有一分钟是舒服的，疼啊，不是疼，是不舒服，很难过，他说告诉我不是疼，疼现在就是说那止疼嘛，现在止疼的办法各种药有的是，他不是你疼了你就没事了，你不疼了，但是你很难过，你说不上来的难过啊，他说这是你说不出来的，然后他说我不想治疗了，然后我说这是你的决定吗？那因为我是长子嘛，他跟我说，他说是，然后我就找医生去了。那时候你多大？我想这是我四十几岁嘛，四十几岁，然后我就找医生，我说第一呢，我想问有没有可能奇迹发生，就是这个事儿有没有可能逆转？医生说没有可能。我说他现在这个维持这个状况能活多久？他说半年八个月不一定。我说他是每天啊，这么大两瓶子那种奶黄色的那种浓浓的东西全打进去，就维持他生命，但是不治病。然后我说要摘了呢，把这些所有东西都摘了呢，他说十天半个月都说不清楚。然后后来我说那就摘了，就不再去灌这个东西。他说他跟我说，我爹跟我说啊，说我这么下去最后就会成皮包骨，所有人都会为此连累，他说包括我自己都会不是那个样子。他因为他在医院里啊，我爹是管医院的，他知道这事儿啊，他说没有任何好处，他说我决定放弃治疗，然后我就跟医生说放弃治疗。放弃治疗以后呢，第四天就最后等于是给他打了那个睡眠的药，然后呢可能包括止疼的药同时打，那他就很快就过去了。但就放弃就等于拔了管子，把所有的管子都拔掉，要不然你人这法律上讲得通吗？讲得通啊，我放弃治疗啊，你今天可以在医院里放弃治疗啊，你不需要打那营养素，那东西是不治病的。他不，那不就是说可以吗？能放弃治疗的等于变相安乐死啊？对，不，他还有一个，对，就是变相的，就是因为我们今天跟西方制度上有一个不同，就是你病人就是家属必须要付费啊。你放弃治疗，前提是你不付费了。如他那个巨额的费给你支着，他肯定不干，他就不给你上了。哎呦，你这个就是他跟西方不一样，西方是费用不跟你家属谈的，他是跟保险公司谈的。我妈妈在医院的时候，半夜里啊，我这个我们就能见着那种情况啊，实际上是家属已经拖不起了，你知道吗？拖不起啊，就是说叫医生，说医生你看这心跳已经三十了，赶快拔管子。后来医生说你想拔管子就拔管子，他还活着呢，这个人还活着，我就听见说这个人还活着呢，说你看心跳待会儿又上来了。说这家里人就这个一屋子人呢，就打电话，哎，拿衣服来，拿衣服来，就半夜拿衣服，就拔管子不行。实际你就知道是他家属啊，耗不起了，就等着就让。但是医生说你这是杀人呢，我怎么能拔管子呢？就会有这种争论。所以安乐死在中国很复杂的一个，对，很复杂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说什么为死？今天的医学上的，我们在法律里，脑死亡吗？对，不，现在我们并不认为脑死亡是死。为什么呢？现在医院里大量的脑死亡的人还在维持着，甚至维持10年以上。是吗？对，就脑死亡了，回天无术。
那么西方人现在把脑死亡作为死亡的就是最终极判断，就是你脑死亡不可以回天了，你没有呼吸了，没有心跳了，你都可能再度有。有人我看那个极限的就是超过50多分钟的心跳都没有，最终又启动了。对，关键脑死亡呢，脑死为什么有些人愿意让它维持着呢？这涉及到一个社会制度问题，不是每个人都愿意的，是凡是公费的高额的能活着领取很多很多待遇的，因为有很多这个职务高的人呢，他一旦去世了以后，他所有的待遇相对就没了，那么他就愿意维持着。你看巴金当时就说了一句话，巴金97岁98岁进病房，他说从此以后我就是为你们活着了，就是他就从那以后就人事不知。中国文学百年嘛，啊对，无论如何要维持，对，所有人都希望维持他过百岁变成一个荣誉，所以他从97还是98我记不住了，他就是又多活了几年，然后最后就肯定是不行。所以这个死亡线上伦理后面很多都对对很多的原因，对对对，经济政治原因。所以现在就有医学伦理的这种研究。所以你说医学伦理，为什么我就问他，就是思想保守不保守？为什么有这一问呢？因为我记得呢，他就我们曾经有一次他看咱们那节目讲那个活熊取胆的时候，他就说啊，你们这聊得不够深。他说我觉得啊，可以往这往哪聊呢？说这个现在的人体器官移植。可后来我一问他呢，我说你对人体器官移植你怎么看？他说这是不合伦理的，这事儿他反对。你看他支持安乐死，但他反对这个人体器官移植。安乐死是自我选择嘛？啊，你这个移植别人的器官啊，这个器官首先是别人的，对不对？不是你自己的，这涉及到巨大的伦理问题。那捐献呢？捐献可以，对你作为捐献一个器官哈。啊，因为所有的伦理都是要打破一个口子，才可能改变伦理的走向。你捐献是你个人的行为。对不对？是捐献者的一个行为，是一个无私或者是一个善行，并不一定是所有捐献的东西都一定是好的，善行可以做出恶果来，这是历史上都有证明的。说但是这是后，但这是后一步的事情啊。对对，是后一步的。我们再简单的做一个比喻哈，我们大量的善行会导致社会制度的不完善，就因为你善行在前了，会使它应该建立的制度缓刑。你没有善行的时候，有的优良的制度就会迅速建立来救济这个社会。如果你完全靠一个善行的话，那么这个制度就不产生，这个就不产生。我们今天不去探讨这个问题，先探讨这个器官。对，一旦你允许个人去捐赠，就是捐赠，这个捐赠现在目前我们是要求人的遗体捐赠，是吧？你先签一个什么文件，你突然的出现什么问题，你身上的东西可以依法给取走，是你的意愿，这是一种。马上就延续到活人的捐献，对吧？有人说我活着，我俩肾，我这个卖一个。所以那天咱们说，你知道最近小孩啊，十几岁的小孩要买这个 iPad。你看那天咱说清明节烧纸的要烧 iPhone、烧 iPad， 那天那小孩为了买一个 iPad， 把肾卖了。你说而且呢，这个你在医学上是不允许的吧，但是全套的社会都支持这个事儿。为什么支持事儿呢？第一个前提先支持遗体的捐献，第二个事儿就是活体的捐献。活体的捐献呢，它允许，过去是允许在一个亲族关系之内、无利益关系之内的是可以，但是谁去辨别这事儿呢？这孩子出来找一中间人。你知道就是他们有这个数字啊，就是说说中国的每100万人口里面器官的这个捐赠率啊，我后来看了一下，像英国呀、美国呀，这都有10%几，甚至是20%几那么高的一个捐赠率。中国是多少？就百万人口里边0.03，可是这么低吧？可是呢，每年说中国做的这个手术啊，上万例，特多。对，你知道过去那就是说是活人捐献的。就是涉及到为什么现在就是说有哪来的器官有买卖，有些人肾不就给摘了吗？前一阵不是东莞有一个吗？最后这个东莞警方就是破案嘛，就是因为很紧张。他说的这个故事跟电影里一样，他就说我醒过来，发现身上多了2万块钱，然后这儿一口子，然后缝合的非常专业，可是东莞警方破案，最后他说了实话，他撒谎了，自愿的，是他自己卖的。他卖完后悔了，卖完后悔了，或者嫌钱少，或者是后遗症啊，这个比较严重啊。他自己卖，所以你在中国，你要防着这个事儿。就早以前呢，外界就有这种偏见呢，还是什么，咱不知道。菲律宾，包括中国，说都有一个这种地下的，
甚至国外那些阔佬们管这个叫器官旅游，你知道吗？嗯，就到这儿来一趟，这儿就自然就有这个线呐、啊，中介呀、啊，就夸夸夸联系好了，就给你把器官换了，就走人。饮酒韵古法，配桃花春曲，采无极之水，汇原酒精华，年份原浆，与景共酒。我一直在期待，像个小孩重回天生的自在。我的国度，我的第二人生，雅居乐海南清水湾海景公寓独栋，全球发售。科技是品质的源泉，责任是品质的保证，品质改变世界，三一重工。但我觉得这两者要分开，就是说虽然后面有怀门邪道，有活人，这个不仅违反道德，可能也违犯法，但是不能够因为这个来否认，就是说自愿的这种捐献，我觉得这是一个人道。我父亲就是这样，我父亲就是他父亲也是医院，我父亲是医院院长，做了几十年的医生、嗯、他一再说他愿意，他还签、嗯、他一再说他愿意，就是说死了以后呢，但是后来没有实现啊，家里的人都觉得不好啊，所以等他去世了以后其实并没有实现这一条。我也不知道当时我赶回去他们已经是决定没有了，但是他自己亲口说过很多次，因为他是医生，而且他一辈子他不在乎这事，宣传这不是不在乎，他愿意，他觉得这样他死得有其所，他觉得值，就是我老了，我死了嘛，我已经对社会没有了，但是我如果我身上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用的话。徐老师，那我问你，就是说你父亲这个啊，假设说就是求之不得，嗯，这是非常罕见的资源哈、嗯、那么给谁呢？他应该有一套排队轮流的系统，哎，这就是一个很关键的问题。对，你明白吗？在美国，它是一个好像我看了一下，一个政府授权的这么一个非盈利的组织，他来负责统一的资源最公平的分配。说这儿有了一个心，这儿有了一个肾，如何排给谁？这排队的人多着呢，对吗？对，这个你这个系统保证的是公平的分配。你的职务和你的金钱在这个表上不起作用，对，你得去排队。这是所以那个乔布斯就这个问题，乔布斯在他当地他就排不上队，他那么大钱，那钱对他是个不是事儿，但他就排不上队。后来他的移植是换了一个州，别人给的各种律师出主意说你这事排队，你都排得死，你也没你的事儿了，所以你必须换一个办法，又利用法律的一个什么什么这个空子钻过去，怎么着跑那边还能排得前面一点，是这么个路子。嗯，但最近这个你们讲的是很理想的情况，最近出现一个情况，就不是这个千里啊，原来的副总统啊，做了一个做了一个心脏的这个换的这个手术，嗯，他七十多岁了，嗯，结果人家就质疑了，就是说第一他不应该排到，他好像申请了一年多，嗯，他们说他应该排不到，嗯，第二他美国呢，他这个心脏移植因为资源有限，他们一般给五六十岁的，嗯，理论上过了七十岁的就不给的，就他们有一套了，但是呢他就轮到了。做了一个很大的调查，就是说跟他原来副总统的这个位置有没有关系，而且你知道切尼很有名的嘛，打中东，对对，他跟军火集团的关系都很大，他移植了，现在活得挺好啊，这件事情在调查。对，美国照样有这样的问题。对，他这个也属于延伸出来的伦理范畴，就是你有什么权利比我优先，嗯，对，这个你得说清楚。现在我们觉得公平的就是第一不考虑钱了，对不对？说是不考虑钱，所以你比如啊，器官移植你往回倒啊，倒到最根上是一最简单的事，叫献血，献血就算器官移植。角膜啊，角膜它是从低往高走，献血过去说我这还能再生，对不对？你这是能再生的，角膜是不能再生的，现在角膜还是死人去捐献，没有人活人捐献角膜的，是吧？剩下的器官都是不能再生的，我们所以要求是人在故去以后不管什么原因，这个把这个器官无偿的，现在都是说无偿，但是你换的时候是有偿的，
公开的是有价钱的，他不这器官是没价钱的，但这堂手术是有价钱的，所以他就可以把假钱加在乙钱上，这是一种，还有一种中间人的各种费用。所以就我们看到的情况也能看到的，就是说有的人可能在短期内内可能占有多次资源，就是换过几次，也有的就是因为有这个资源就提前去换就出了问题。就咱不用说别的，就说大家都熟知的黄胄先生，他的换肾啊。他要不换他还能多活点，结果他一换他死在手术台上了啊。这个问题对，所以他就因为这占有这资源，肯定是有人给帮这忙嘛，钱对他也不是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呢他确实肾也确出了问题了，但是呢那后面的事他是不知道的啊。但是他们说现在这个器官移植啊，但是某些器官的移植很成熟了已经，这个是很成熟，而且就是说中国的这方面的水平啊世界一流的。对，你看比如说器官移植并不难，难的是后面的事儿，就是他怎么克服他的排异，这东西毕竟不是你的。现在有的人要是换完这个器官以后要服十年以上的排异药嘛，就甚至终身都要服这个药。所以呢现在我看有的学者啊就已经开始还是呼吁一个，要不是很多时候观念问题，就是说每年都有因为排队当中就去死的，就死了的。嗯，这个是学者就说呢，你在观念上你要接受，就是本身你得了这个绝症你就是要死的，嗯，对吧？那玩意儿只是一个万中无一的一个办法，嗯，能等到固然是好，但是很大的概率你是没有，就是说你本来就要死的，你不要想不通，非得是不惜一切不择手段买也好。但是当然人的心情啊，你只要说实在的，所以现在这世界科技呢，实际上世界科技并不支持人体器官，而是支持另外一个，就是克隆人体器官，就是把这个伦理上，那伦理上挑战更大。那现在他总比在给人身上去摘这东西强，就是我能不能利用猪心呐、啊、什么老鼠啊、什么这些东西，把这些东西都克隆出来，然后换到你上面，那这个上面就解决了人与人之间这个关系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这个之复杂，我们都说句实在话，坐着说都说不清楚。人与人之间。最后就装一个狼心狗肺，对对，哎，是是是，这事儿就没关系了，对吧？那东西必然不是人的，对吧？不是，他现在的出现了一种什么科技啊？有希望啊，反正在老鼠身上已经成了，就是说，那个拿你自身的那个干细胞，嗯，你自身的干细胞不是说万能细胞吗？嗯，能给你长出一个玩意儿来，嗯，是你自个儿的，这还没有排异反应，嗯，你知道吗？嗯，这玩意儿要出来了，你说人类是何等的风光？对，哎，咱库里全有，咱从头到脚，对，哎，他我看到的那个我的弟弟一大堆，没错，不是弟弟了，不是弟弟，那玩意儿杀人的，那不是复制人的，复制器官。嗯，我说的就是他那个小弟弟的，他那个他老鼠身上啊弄一耳朵，我看着那图也不知真的假的，我在那个这个网络上看的，就培育一个耳朵，比如某个人的耳朵失去了，他培育一个给弄上，这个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啊。毕竟是给自个儿给弄出来的，没错。但是从人身上去摘，不管是死人活人，这个我觉得在立法的这个层面上应该极为严格，包括受体。还有什么权利去接受这个？我看到的，因为我看到过一些这些事儿，人身边经常有人听人家说。你比如我有一个朋友，就是他的母亲嘛，他母亲得了这个突然身体特好，突然得一癌症跟肝有关，然后他就一下他就晕了，他就跟我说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从今天起你所有的决定都是错误的，你记住我这句话。为什么呢？我就碰见过这事儿，就是我爹得了癌症以后，我就发现所有的决定都是错误。为什么他最终是死了？嗯，我们是希望他起死回生。对对，所以你怎么治，你都觉得哎呀，还不如那样呢，因为这事儿不能是永远后悔，永远后悔，永远后悔。所以我就告诉他，最后一年多吧，他母亲去世了以后，他跟我说动了大手术，换了肝，受了那个无形的各种罪，最后也是活一年，也没多活，所以受了很多罪。你翻过头想，你就想，哎呦，还不如不折腾呢，就维持着，吃点中药凑合着，还不如这样呢。真是，你不用去广告了，去广告吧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整体打包更省心，哇，都替我们搭配好了，分期付款更省钱，真划算，智能配送更省时，看还有会员礼物哦，来苏宁省更多，科技苏宁，智慧服务，传承千年酿造工艺，
历经天宝洞藏，红花国色，酱香典范，红花郎。Wherever the long road may take you.东风日产，人车生活。地球上有难以抵达的四大极地，还有每个心都在追寻的第五极，欢乐极。北纬20度，观澜湖海口国际度假区，世界的欢乐极，观澜湖海口。其实伦理问题啊，就说到底啊，有个尊严二字，对吧？在讲到这些问题的时候，都是说人的尊严何在，人类的这个尊严何在。要是人类是一个整体的话，我觉得问题还不大。关键是现有的阶级的分别啊，带已经有了嘛，你吃得好，比我好，你钱比我多，一再带到这个领域，大家就特别敏感，对不对？你排队的时候，你官大，你钱多，你就打尖，你打尖就增加了我死亡的可能性啊，因为我本来可能排到，因为这个时候就不是你钱的问题啊，你在剥夺别人的权利啊，这个时候就你问题肯定比我们想的严重，就是一定是因为在这上面是你死我活，对，就是你死，对对，所以你们想想尽一切的不法手段，一定要加在眼前。你想想那个故事反复拍的，就 Titanic。那个 Titanic 就是一个你死我活的故事，你仔细想想真的非常了不起。他船上这么多有钱人有地位的人，可是他们到时候走的时候是妇女儿童先走。我在想，我们今天社会，我们今天从一个小镇到北京上海这样的大地方，一个单位如果发生一件事情，只有一半的人可以求生，能不能做到妇女儿童先走？那连一半人都不得不成。那就是多少年前在新疆那次著名的火灾嘛，喊出的那句著名的话嘛，让领导先走，小学生们烧死了。你说是不是啊？这个就是说，其实我们在广义的来讲这个器官移植的时候，背后就现实的这个理论上，我们人类的游戏规则是这样。现实当中没办法，你做官的总会生活的比你好，有钱的。但是，一到这个医院，一到这个伦理的时候，大家应该平等。我跟你说，医院，我现在看到的材料是一样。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因为什么？现在我就好像咱有法律规定啊，就是为了防止这个买卖器官买卖啊，都还规定，就是说你必须有证明亲戚亲情帮扶，这就是说你就是找到供体都没用，就是说你得证明啊，确实没有交易啊，是你们亲戚就是帮他这样。但是呢，这些资料都可以作假，都可以做，对对，作假作为医院方面。那有钱拿也乐得帮你做，也是救人嘛，你只要谈好了我们给你做呀。对，所以就出现了这种所谓器官的这个犯罪，很多，现在非常多，越来越多。那就是啊，还有一个搞不清楚的，他们说跟犯人有关，我那更复杂。不是搞清楚一个姓黄的一个卫生部副部长曾经这个写过一个论文，他是讲啊有变化，他说前些年我们的主要的这个提供啊是死刑犯，他说但是呢自从后来这个最高法院开始就对死刑开始审判呢，就是谨慎之后，哎，这方面我们也要控制，也要有所减少。他减少，所以他就在呼吁建立一个我们刚才说的公平资源的这种分配系统，不是盈利色彩的。如果有了供体，那么如何分配做到公平，我觉得这个太难了。但是这一定要公平，这个太动摇人心了。他现在问题是就是像刚才说的这个死刑犯的这个问题啊，死刑犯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》。对，你先留政治局，你没有啊？不是，对，关键。